久等了，谢谢你啊，帮忙介绍律师。不用那么客气，正好我老家有个学法律的同学，以前跟这个刘律师打过交道，他是法律援助顾问，专门帮助弱势群体。听说了郭老先生的事儿以后，他愿意无偿帮忙。别呀，不用无偿，律师费我们该交，我来交。毕竟郭老先生已经很困难了。可是程小姐，旅客现在要告我们公司，你找律师帮旅客，这样真的好吗？宇航，其实不管结果怎么样，公司都是无责的。我就是觉得这样对待郭老先生太不公平了。放心吧，我也就只能帮到这儿了。刘律师来了。李小姐，你好，刘律师，这是程机长。你好，程潇。陈机长好。刘律师您坐。宇航，你先去忙吧，就不用一直陪着我们了。那刘律师，我先走了。好。刘律师，请坐。好。陈局长，我就开门见山吧。啊。郭老先生想要告赢陆航难度很大，以目前您给我的材料来看，缺少关键证据，情况会非常不利。这案子我可以办，但我也实话实说吧，打赢官司的概率非常低。文婷哥，程小姐让我先回去。她不想让你牵扯太多。其实我没事儿的。你能帮忙联系到合适的律师，就已经解决最大的问题了。哎，你为什么不进去啊？让程小姐知道，其实是你在帮她。她的性格不愿连累别人。安婷哥，我不会让今天的事儿传到公司里面的。谢谢。就怕这只是冲动的开始。明天我会给陆航法务部正式发律师函，但是向法院递交起诉书前，我需要见一下被告人，看看有没有调解的可能性。郭老先生那边我会问清诉求，他不用去，但是我希望您能跟我一起去。我去能干什么呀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请您就是希望您能做郭老先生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，您尽力的帮帮他，但是我不想参与这个案子。可是篡改录音文件是目前最有可能的突破口啊，现在还没有正面有力的证据，能起到作用的就是您的旁证了。如果您能出席调解会，势必会给对方造成压力，或许根本就不用开庭，就能在庭外和解了。可是，我知道您的为难，但是打官司是讲证据的。如果您真的不方便的话，我们再从长计议吧。刘律师，如果庭外和解的话，几率有多大？我就这么说吧，如果您不去，和解的可能性为0。法务部来电话了，说收到了805航班逝者家属的律师函，
既然现在公司惹上了麻烦，就要积极的应对，以正视听。我会跟公司的公关部和法务部打招呼，到时候你就作为公司的代表出面，好吧？行，谢谢徐总支持。姐夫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，顾南亭问过咱们备酱的事儿，我什么都没说。顾南亭管这个闲事干什么？一个程潇就够烦人的了，这两个人真是讨厌。站在谁的立场上啊？端着公司的碗，要砸公司的锅。姐夫，这个陆空对话被修改过的证据，要是被别人找到交到对方律师手里，这事儿就复杂了。谁有这么大的本事啊？我不说了吗？万无一失。我觉得这事儿您就去找徐总说一说，现在这么做也是为了陆航的名声着想，不是吗？其实当初我也想过去找一下死者的父亲，跟他好好聊聊，争取和解。我甚至还给他准备了一笔抚恤金。可事已至此，没有退路了。如果程潇和顾南亭再来找你，你别受他们影响。朱总，您放心吧。去忙吧。程潇，刘律师，你先等我一下。啊。今天是调解会，你为什么会来？我来做原告方的证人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我知道，但我还是决定了。为什么？现在只有我一个人的证词，可能还有点用。说不定今天能给江部长一些压力，就能庭外和解了。江部长只是连带责任人，被起诉的可是整个陆航。你现在一冲动上去，只会被认为你要与陆航为敌。你考虑过后果吗？我相信陆航的职业操守。你确定你现在上去就一定能解决？不确定，但是试了总比不试强。我先上去了。这个情况确实很严重啊，怎么处理比较好？关键是，你说谁也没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有道理是吧？这目前的情况也不是很明朗，是吧？还要从长计议。好啊，他们来了。刘律师来了，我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原告方的代理律师刘成刘律师，这是我们陆航法务部的陈部长，那位是江涛机长，那位是林依晨观察员，这是8动5航班的副驾驶陈潇。哦，
陈娇今天是作为原告方的证人出席的。那请坐吧。谢谢。我怎么知道这是什么情况？可以开始。等等，等一下，我方律师。到了。方律师到了。事情基本上就是这样。您是搞法律的，应该会对这个案子的最终走向有个判断。现在这个程潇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直接站在了原告的立场上。你说这么闹下去，即便我想保他，那公司其他的领导也很难容忍。轻则开除，重则永远不会在这个行业再干下去了。江部长恐怕不知道吧？我真的不希望陈潇继续当飞行员。哦，我自荐成为你们的代理律师，不收代理费。为什么呀？以我对我女儿的了解，她很可能头脑一发热，成为原告的证人。如果我成为你们的代理律师的话，至少在心理上可以让陈潇断了阵脚，这样对你们是绝对有利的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先提一下我当事人的诉求。作为死者的父亲，郭老先生希望江机长能够公开认错。对于郭晓亮先生的不幸离世，我方作为具有高度责任感的行业先锋，出于人道主义精神，愿意为死者的家属提供一笔慰问金。那具体的金额是可以商量的，但是我方希望这一切都是私下的，不做任何曝光。郭老先生明确主张，希望江机长能够公开道歉。很抱歉，我们不能承认没有做错的事情。大家都是专业人士，关于民用航空法里的法条，我不用再阐述了吧。但是有一件事情我必须要提醒一下。在飞机上，郭晓亮先生对机组明确表示了他是没有病史的。但是，这是近1年来郭先生在医院的就诊报告。他一直以来就有失眠、焦虑、心绞痛、心律不齐等症状。还有，这是他去世前1周在8个工作群里的工作谈话。郭先生是24小时工作待命。所有证据都显示，
郭先生的忽然死亡是由于长期高负荷的工作引发的。刘律师，我认为贵方不应该追责陆航和江机长，而是郭先生的用人单位才对。按照民法典合同编第822条，承运人在运输过程中应当尽力救助患有疾病、分娩、遇险的旅客。所以，我们认为在此次事件中，陆航作为承运人，并没有做到尽力救助。郭先生在发病之后，我们的乘务人员马上开始尽全力施救，然后我以飞机能够安全飞行的最快速度飞行。落地之后，乘务人员又给郭先生进行了心肺复苏，直到医务人员上来。可以说，我们全机组人员为了挽救郭先生的生命，已经是全力以赴了。但很遗憾，还是没能够挽回。但为什么不去备降呢？您的副驾驶提及，飞机在塞贡东南侧海域上空时，由他亲口向塞贡管制申请过备降。当他出去查看病人情况后，再次返回驾驶舱，您却已经决定取消备降，直飞新加坡，导致死者错失了最好的抢救时机。刘律师，这中间是没有因果关系的，不是因为飞机不备降，所以让郭先生失去了生命。即使当时备降了，一样不可能确保郭先生可以生还。但备降至少能赢得更多生还的可能性，但这可能性却被江机长有意地错过了。什么叫有意啊？如果飞机备降在塞贡，郭先生不幸去世，那贵方是不是也可以说，去了医疗条件更好的新加坡的可能性被江机长有意地错过了呢？因此，民用航空法里才做了明确的规定：当航班上发生此类情况的时候，机长是拥有最终的决定权的。无论机长选择备降还是直飞，都是合法合规的。既然是这样，那江机长为什么要修改塞贡的陆空对话录音？什么？修改录音？修改录音跟本案是没有因果关联的，更何况，您能举证吗？我是 XD8-5航班的机组成员，陆空对话录音与我记忆不符，漏掉了江机长说的病人情况已经好转，所以这个录音是被修改过的。那贵方拿到过当时的录音原始文件进行比对吗？为什么不能解释成为这位员工因为工作的矛盾造谣诽谤呢？方律师，我知道你为什么要接这个案子，起码的工作原则都不要了吗？看看，这就开始了。方律师，我们不该把矛头对准到证人身上吗？刘律师，无论是根据民用航空法还是民法典中的违约责任，贵方的观点都是站不住脚的。仅凭这位证人的一面之词，你觉得法庭会采信吗？那既然这样，为什么还要让老先生费神耗力，最后落得一场空呢？老先生要的是真相和道歉。你所谓的真相，只是你臆想出来的。程潇，请不要把个人矛盾放在如此严肃的场合。江机长，对于录音的事情，您真的问心无愧吗？我们很同情郭老先生一家，但是这个和解条件是我们的底线。刘律师，我希望您能为您的当事人好好的考虑一下。
我回去跟我的当事人再商议一下。看不下去了，就这样吧。行，可以。那行，那今天就先到这儿吧。行。你等一下，我有话要说。我先出去一下。小常，你待会儿到我办公室来一下吧。啊，好。希望你赶紧撤销你的委托合同。我是一名律师，代理谁是我的自由，你无权干涉。以公谋私也是律师的自由吗？你不要这样跟我说话。你以为我愿意把事情搞成这个样子吗？你不明白我的诉求吗？一直以来我的诉求只有一个。你乖乖的听我话，不做飞行员了，我马上撤销我的委托合同。我再说一遍，不可能！你这么做无非就是满足自己的控制欲。你把我当什么了？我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不是你的私有财产。我不让你当飞行员了，不让你飞了，这个事情有那么难吗？我是你的妈妈，我能害你吗？我就不明白了，我这么喜欢这个职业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从小到大就这样逼我，当妈的不应该支持自己孩子完成梦想吗？做飞行员怎么了？触动你哪个神经了？我不想跟你吵。如果你执意要这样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但是，我对你真的很失望。我去，不会是真的假的？你看看这个，真的假的？这怎么能是真的？你看这评论都很明显。你看什么评论都无脑，而且随便弄一张照片就开始在这随便看什么呢？那也没什么。张哥，没看什么，我看看。没有无缘无故的事。怎么说？我去过赛国，拿到的录音文件和公司手里的没区别。不过，我也分别接触了林依晨和江部长。我的判断是，你的意思是，江涛真有问题？是。录音文件从源头上就被改掉了，很难鉴别。但我有些自己的计划，我还准备汇报给徐总。难怪陈潇反应那么大。如果真是这样，江涛真是太糊涂了。师傅，我知道您跟江部长是老同事，
你把你师傅想成什么人？身体出现了问题，讳疾忌医未必是上策。很多时候，短暂的阵痛才能焕发新生。你有病啊！洗澡怎么不锁门呢？你咋不知道敲门呢？我哪知道你在里头啊！我刚把那洗发水要放里边。再说了，你们俩洗澡不都在里屋吗？那里屋洗耳道堵了呀！我上哪知道去啊？说，你看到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看到，就白花花的一片。敢说你看到了？夏至，你最近减肥挺有成效啊！啊？你不是说什么都没看到吗？你哎，别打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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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上班！赶紧上班！赶紧上班！这给你。宋总，怎么了？喝水。谢谢谭部长。小陈啊，在刚才的调解会上，我仔细听取了你们交流的信息。这么说吧，如果江部长真的犯了错，公司一定会追查到底，绝不姑息的。可问题是，从目前的情况看，只有你一个人的证词啊。但我的证词是我真实的所见所闻，我愿意对此负责。那我听说，你之前跟江部长在工作上，是不是有点误会啊？我是如实作证，没有掺杂任何个人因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小陈啊，自从你进了公司客运部，应该也经历过不少沟沟坎坎啊。你现在很快就要升机长了，在公司可以说是前途无量啊。所以，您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是陆航人，还是要站在陆航一边的。谭部长，我想您是误会了。首先，我这样做和我跟江部长之前的事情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第二，我明明知道真相，还去故意隐瞒。我觉得这样对不起我的职业，也对不起我进陆航那天我们所说的诚实守信的誓言。小小啊，你和你妈妈碰上了？刚在公司开了调解会，他已经走了。哦，你们没有吵架吧？方律师很职业，也很不职业。本来我是要请假跟去的，可是你妈妈跟我下了最后通牒，说我只要去洛州，她就跟我离婚。这两天我急得什么似的，刚才开庭啊，差点说错话。爸，别担心，我跟我妈公事公办，不会有事儿的。别和你妈妈吵架，不管有什么问题，爸爸来想办法，总是能解决的啊。知道啦，你注意休息。哎，好，好，好。挂了。
听说了吗？程潇为了帮旅客跟公司打官司的事儿，这人没什么毛病吧？我看那照片，他胆子也太大了。他帮别人打自己公司官司，他前程是不要了吗？唉，自从他来了开源部吧，整天闹得鸡飞狗跳，处处在那刷存在感，这不，直接刷成白眼狼了。哎呀，好久没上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真羡慕你啊！啊？还笑得出来？真是难为你了啊！你说家里头这么反对你，你竟然能坚持到现在。他给你提了什么条件，让你解雇我？真不愧是律师的女儿，聪明。不过你母亲提的条件，我不忍心答应。毕竟一直以来，我都是把你当人才来培养的，解雇你，我怎么做得出来呀？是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呢？程潇啊，你说你打从来客运部到现在一直就不顺，什么原因呢？啊？你是不是跟这儿八字不合呀？尽管不顺呢，你也算是攒够了3000小时的精力时间了。以这个资历，任何一家航司都会很快给你放机长的。你的聘用合同里呢是有辞职赔偿金的，这一块儿我会给你免除的，顺便再给你开一封优秀的介绍信。你是知道的，在这个业内，我说话还是有分量的。你在心是什么呀？一会儿找来我妈，一会儿又给我抛出这些诱饵。你要不做这么多，我还就真的相信那个录音了。我知道你现在压力很大，我会给你时间，让你好好考虑的。不过以你现在的精神状态呢，恐怕接下来这段时间你不能再飞行了，啊！为安全起见，我会让机组资源处停掉你所有的航班。在接下来这一段很长的空闲时间里，我希望你调整好自己的心态，顺便思考一下自己的人生和未来。Maintaining flight level 240, right-hand orbit, Gunza 263.调解会开完了，
部长好。顾部长好。当然，我已经把程潇停飞了，这不是咱们之间的约定吗？行，那再见了，方律师，咱们保持联络啊。江部长，你把程潇停飞了。没错，他最近的情绪状态完全失控，我认为他短期内无法直飞航班。你是有什么异议啊？程潇的行为的确有过激的地方，但说他情绪失控，我认为不妥。那你认为该怎么处理？训诫谈话，纠正思想。可是我已经把报告递交到总裁办了，徐总刚刚的批复。兰亭，你敲错门了。飞行部内部的事情为什么要往上提交？你知道的，程潇可一直都是徐总最关注的女飞。停飞多久？后续怎么处置？这个，那得看徐总的意见了。江部长，我郑重请求您，跟我一起去请示徐总，重新商议对程潇的处置。可我认为目前的处置很恰当。我知道了。南天哥，肖姐在酒吧喝多了，我们谁都劝不住她。这儿呢。怎么回事？肖姐不是被停飞了吗？我们就想着陪她喝喝酒消消愁，可谁知道她一喝就停不下来了。听说今天下午的调解会，程小姐妈妈来了，江部长还请她当了陆航的委托律师。你们两个先进去把另一个弄走。那小姐呢？我想办法，快去。大芝啊，是啊，妮儿，你刚跑哪儿去了？你是不是喝不过我想走？你不是说要回家吗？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回家干什么呀？我要在这儿陪潇潇。哎，好了，不喝了啊。你不是说有瓶特别好的酒，一定要让小姐尝一下吗？不信你问宇航。好酒？对，夏夏，你确实说过。走。哦，潇潇，你等着我啊，我回去给你拿好酒。我走不动了。站着。你背我。你这么沉，我哪背得动啊？你胡说！早上偷看我洗澡的时候还说我瘦了呢。这都是个误会。走了。我背着，哎呦，这么沉。南天哥，我们先走了。打不老的。
温柔夜空里，心为何不平静？再次飞向你，眼里微流归期，盼生直到你身影变得清晰，融入你专属的空域里。屏住呼吸，慢慢靠近，别再